昨天刚到家就发现小布不见了，旁边还有一串脚印往山里走去。不要怕，小布，我一定会把你带回来的。只有斧头也不行，还要有个远程装备。凶悍吧，小溪的裁决之功。现在就出发，一直沿着这个脚印找，一定能找到。这棵树怎么还掉了个时装？不过不是我穿的。怎么走了这么远？好累啊，脚都没知觉了。先吃点东西。吃点蒸橙子缓解一下咳嗽吧，因为蒸橙才是必杀技。小莫，小溪，怎么啦？我好烦呀！我这不是过年回家了吗？我爸妈一直催婚，我都想过个男朋友了。不然你试试探探吧，我姐和我姐夫就是探探上认识的，上面能匹配到同城的单身男生，成熟的、帅气的，什么类型都有，说不定有你喜欢的。真的啊，我马上就试试。还剩一半，留给小布，赶紧走吧。小布，小布，啊！在野外如何选择睡觉的地方？这个地方虽然很暖和，但是不能挡雨，要是遇到下雨天就麻烦了。首先我们要沿着水源周围找，这样就不用担心水的问题了。但也不能在水源低处，不然可能会有积水。太高的地方也不能住，要是遇到雷雨天就完蛋了。桥底下虽然能避雨，但是风很大。哎，被我发现了，鲨鱼辣椒。所以要找个背风的地方，周围也要有足够的干柴。好饿呀，做个野生汉堡包吧。马上就要冬至了，得赶紧给小布做个过冬的衣服，不然我可爱的小布，哼，还想抢我的鸡蛋，哈！幸好还有一个汉堡包可以拿着吃，这样我就能边吃边找小窝了。再来一根鲨鱼辣椒，做好啦。不错，我们继续走，小布。哎，能找到这种破屋就是最幸运的了，简直就是我的梦中情屋。今晚就睡这儿了。昨天我和小布刚到家就发现我们的家没了，那里已经不能住了，我们只能去别的地方。尽管家里还有很多东西，但我只能带一点轻的走。先在这儿休息会儿吧。小布今天也还没吃饭，煮点东西吃，就剩这么点儿了。今天阳光很好，就用放大镜点火吧，只要把光聚在上面一会儿。怎么阴天了？关键时刻还是得靠火柴。还好现在遍地都是柴火，油菜都开花了哎。煮好啦，吃完我们还要赶紧去找新的住处。感觉缺点味儿，试试我昨天买的乌江青盐下饭酱吧，配米饭吃可香了。里面有榨菜心和大豆制品 ，QQ 弹弹的，越嚼越香。我还准备了他家的青盐榨菜，现在减盐超30%了，和以前一样的鲜脆爽口。野外有这俩真是开胃又方便。还没吃饱呢，我们继续走。这个别墅挺不错的，这个是狗绳，这样小布晚上就不会乱跑啦。还有个竹床，今晚就睡这儿了，真舒服呀。好冷啊！哇，我最喜欢下雪了啊！都怪你！我们去找点吃的吧，小布。你生气了吗？好多圣诞树呀，今天的运气一定很好。转了一圈什么都没有，只找到了这个。虽然这里很漂亮，但食物实在太少了。先生个火取暖，捡点小石块。嗓子好干呀，摘点这个泡茶喝吧。雪虽然等于水源，但不能直接吃，直接吃的话会使体温迅速降低，那样就会越来越冷了。煮着吧。偷偷告诉你们，为了感谢大家对我拍视频的支持，我联合拼多多7周年给大家准备了新年惊喜大礼，1000台苹果13，全都是国行正品，不用拉人拼单砍价，直接到手。13拍的视频清晰无卡，画像自然，到手多少自己看。快到年尾了，就这些库存限量出，优先抢通道，我放评论区了，赶紧点链接抢吧！记得告诉我抢直播颜色。煮好啦，看着就很好喝，暖和。旁边什么吃的都没有，一直待在这里也不是办法。这里太冷了，晚上下雪没地方躲。我们走吧，小布。
野外拾荒的第50天，在别墅里睡觉果然舒服，就是风有点大。不过我最擅长的就是补窗户。哎，你真是越来越飘了。夜里还梦见被人赶走了，幸好只是个梦。好了，这样就暖和多了。昨天我和小波去买了2块钱的肉和面，今天是冬至，我们也包顿饺子吃。这只小鸟不知道被什么动物袭击了，这么多就够了。明天就要下雪了，还好我找到了这个小窝。这个天气要是睡在外面就完蛋了，以后只要挖点野菜抓点鱼，我们就能扛过这个冬天啦。最近也越来越冷了，外面的河都结冰了，不过能吃顿热乎乎的饺子就很幸福啦。好了，这是我和小布最近吃的最奢侈的一顿，以后还是要节省一点。小布，回来吃饭啦。好香呀！啊！对不起，我现在就……小布，快走！前面可以避雨，怎么突然下这么大？只能先在这儿躲一下了。衣服都湿透了，虽然这里很潮湿，但总比淋雨强。幸好昨天我还备了点干柴，地上的水太多了，得垫高一点。小布身上的毛很难干，要想办法给它做个雨衣，不然很容易感冒的。这会儿雨小了，去找点材料，这种藤蔓可以用来当绳子。下雨天的草莓怎么这么大？这个叶子的防水效果应该不错。野菜也好大呀，今天吃定你了。哎，我还是喜欢吃小的。又下大了，赶快回家。虽然今天的温度不低，但身上都淋湿了，还是挺冷的。其实我也是第一次做雨衣，不过没有我搞不定的东西。完工啦，饭也煮好了，挺久没有吃野菜了。其实偶尔吃一顿，还是那么难吃。穿上试试吧，还挺合身的。这种雨衣看起来很简陋，其实穿上也没什么用。小布，等等我呀！真带劲。火柴也湿透了，都拿到上面晾一下吧。顺便再去找点吃的。快点，小布！还以为是鱼呢，原来是蝌蚪大本营。好滑呀！小壁虎，过来一起玩吧。好大的草莓呀！今天没法生火了，就吃点野果吧。这里真方便呀，都不用担心水源的问题了。就是虫子有一点大，明天就要下雨了，吃完得赶紧去找个避雨的地方。好甜呀！哎呀，我的锅！还好没被冲走，不然以后连饭都没法要了，都没吃饱呢。还好我最近囤了一大堆好利来，各种口味的半熟芝士、冰山熔岩、花花马卡龙，还有润物联名的雪绒芝士，口感绵密，夹心浓郁丝滑，高品质的奶油一点都不会腻。现在拼多多甜品补贴专场放出了10000份好利来试吃名额，每个名额都有8盒4个口味的半熟芝士，还会随机附带额外1款新品哦。链接挂在评论区了，抢到填个收货地址就行啦。先提前收集一点干柴，再去找个能躲雨的卧室。小布，这个房间给你睡，这里挺不错的，今晚就住在这儿吧。上来呀，小布，有什么好怕的？顶多有点长虫和蜈蚣。